你们不是出去玩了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就因为我给他买了个饮料是冰的，就立马垮着个脸，一路上也不跟我说话。这2天是豆豆的生理期，你怎么能让他喝冰的呢？我哪记得这些呀？天天因为一些细枝末节的小事跟我闹别扭。上次也是，就因为吃饭的时候给他放了点香菜，给我生了好几天的气。细节本来就很重要，是你这个做丈夫的太不到位了。我最烦的就是他天天把细节放嘴边，明明就是他事儿多，还成我的问题了。到底是他事多还是你善变？这刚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是甜言蜜语一套一套的，对他百依百顺，无微不至。当初你用细节打动他，现在就别怪他用细节来要求你。我不管，他爱气就气着，都结婚了，哪能跟谈恋爱一样？你见谁考完试还看书的？这怎么还有2张电影票啊？还是今天晚上的场次？是淘淘买的，他知道你特别喜欢这部电影的男主角，就买了电影票，说今晚要带你出去好好放松放松。孩子就先交给我了。那这是什么？淘淘送你的情人节礼物，他说你最近带孩子总熬夜，眼圈黑了不少，还多了很多细纹，很心疼。那这个一定很贵吧？淘淘，你又藏私房钱了？没有啊。没有，这个不贵的，他平常的工资都上交了，买不起特别贵的。还好这个眼膜够实惠，算你还有点良心。妈，那晚上就辛苦你了。不辛苦，活放着我来就行。你赶紧去好好打扮打扮。妈，这是闹哪出呀？这些东西明明都不是我买的呀。臭小子，妈是在帮你呢。你看，明明花点小心思就能让他开心，你非要选择冷战，让他自己消化。其实女人想要的细节，只不过是藏在细枝末节中微不足道的小事儿。比方说，帮他分担一点家务的辛苦，过马路时把他护在里面，平日里记得他的喜好和禁忌。总而言之，重要的不是细节，而是细节背后你对他的态度。什么都要迁就他，合着我就该低他一等啊？朋友之间还讲究个礼尚往来呢。豆豆平常那么用心的照顾你，照顾这个家，难道不值得你把他放在心上吗？其实婚姻根本不像你说的是一场考试，而是一朵花，只有用心栽培才会开花结果，明艳如初。今晚是个好机会，好好表现，别再让豆豆寒了心。妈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去订餐厅。老婆，走，咱过西西去。妍妍回来了。妍妍，这些都是你朋友啊？要你管？妍妍，这谁呀？他呀，我们家保姆，不用管。哟，都请保姆了，富婆呀！哎，保姆呀，保姆都给我。怎么说你嫂子的没大没小的？没事，妈，没事，你们玩你们的，我先去给你们做饭啊。没事，继续，来，看这个，谢谢我老来，谢玩啥？玩啥？谁说？我帮你下上。嫂子，多炒几个菜啊，记得10个菜以上，做好吃的。妍妍，10个菜，你这回来也没有跟我说，我不知道你朋友要来，家里也没有那么多菜呀。你脑袋会不会转弯啊？没有你不会出去买啊？可是这外面还下着雨呢，我这锅里还做着菜，现在出去这一来一回又得耽误好长时间。我不管，我朋友现在可都饿了啊！你要让我在我朋友面前没面子，我以后绝对不会放过你。你不放过谁？本事不大，口气不小。你嫂子好心给你们做饭，你看反过来威胁你嫂子了。你想吃什么自己去买。我又没钱，要不嫂子，你给我拿3000块钱，我带他们出去吃，也不用麻烦你了。 3000块钱，这3000块钱都够咱们家1个月的生活费了。再说我上哪儿给你拿钱呀？你少跟我装啊！我哥的工资可都在你那儿，快给我拿钱！那得问问你哥同不同意了。他要同意的话，我没意见。问什么问？我第一个不同意。
你对朋友摆大方，那你自己出钱啊，拿你嫂子的钱做你的人情，这算什么？妈，你怎么老向着一个外人说话呀？再说，咱家的钱怎么能让一个外人管着？不如就趁这个机会把卡收回来。外人，在这个家里到底谁才是外人？你别忘了，这个房子写的是你哥和你嫂子的名字，你说都不说一声，就把朋友带到家里来。你嫂子收拾了一天的屋子，你半个小时不到就把她的劳动成果糟蹋得一干二净，你还真当这是自己家呀？你在家里吃住，你嫂子没问你要过1分钱，现在你带一大帮朋友来家里玩，让你嫂子帮你出钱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妈，我看你就是被他哄骗了。我哥娶谁不好，偏偏娶了个这么抠门的女人，真是家门不幸。哎，我看我生了你这么个白眼狼的女儿，才真是家门不幸。你嫂子心地善良，她包容你，但我这个当妈的有义务教育好你。如果一味的纵容，只会害了你。你记住，你哥娶谁都跟你无关。以后再在家里欺负你嫂子，说你嫂子的坏话，你就给我滚出去。行，我们走。站住！走之前把家里收拾干净，否则今天谁也别想出这个门。装个推车你都磨磨唧唧的装不进去，你能干点啥？马上就好。你能不能走快点儿？赶紧回家做饭，我都快饿死了。妈，老公，咱们今天吃螺蛳粉火锅吧，买了好多新鲜的蔬菜。那么臭怎么吃啊？每次吃完螺蛳粉弄得屋里和衣服上都是味儿，恶心死了。就是净浪费钱，你最好别做，做了也没人吃。儿子，去歇着吧，不用管他。那我做点别的菜。快别吃了，没听见孩子哭吗？赶紧哄孩子去啊！哦。你今天怎么对豆豆这么凶啊？连饭都没让他吃完。他惹你生气，我这个当妈的不得替你收拾他呀？没有啊，他也没惹我生气啊。再说，就算我俩真生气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哦，这会儿知道心疼媳妇儿了。妈告诉你，媳妇儿在婆家幸不幸福，完全取决于你这个老公。豆豆是冲着你嫁到咱家当媳妇儿的，不是给咱家当牛做马的。如果连你都对他冷言冷语，又怎么能让我和你爸对他好呢？如果连你都不护着你媳妇儿，你的家里人就会爬到他头上去。如果连你都不为他做主，那他的反抗就会变成里外不是人。你想想，人家欺负他，不就是在欺负你吗？儿子，你记住，女人在婆家的地位取决于老公对她的态度。我已经换了尿布，又睡了。哎，都说了别吃了，留着肚子吃这个。螺蛳粉儿。妈，淘淘闻不了这个味儿，一会儿吃完衣服上都是臭味儿。怕什么？妈有法宝。喏，吃完用这个洗洗衣服，保证一点臭味都没有，几天都是香香的。妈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留香珠，平常你爱吃螺蛳粉啊、火锅什么的，吃完一身的味道也不好洗掉。我也喜欢出去跳跳广场舞，这一运动，这身上难免会出汗，汗味也不好闻，所以我就给家里买了这个留香珠。每次洗衣服的时候放上半盖，洗过的衣服穿几天都还是香香的。每次晾衣服，一整个阳台都是这种自然的清香。吃螺蛳粉、火锅的时候，只需要抹杀下衣角就能中和异味。这个还挺好闻的呀。那这肯定不便宜吧？不贵，比香水便宜多了。现在商家正做活动，39.9块2瓶呢，而且有好几种香味可以选，每个都很好闻。你要喜欢，一会儿让淘淘再去给你多买几瓶。成，我现在就去左下角下单，再多给你买1轮螺蛳粉。老婆，以后你想吃啥，老公都给你买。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这鞋别蹲在门口，把它放到鞋柜里。行。还有这要洗的衣服，
你放到洗衣机，这证件用完了你收起来，还有这满地的垃圾，你不收拿它当饭吃啊？哎呀，一会儿我帮你收了不就完了吗？这么点小事，唧唧歪歪的。帮我，这不是你家。嘿，妈，你看他，我好心帮他干活，他还冲我发脾气。这更年期了吧，脾气越来越暴躁。就这事啊，妈来给你解决。豆豆，你怎么没给我的车加油啊？早上我差点迟到了。豆豆，你也真是的，这点小忙都不帮，下次记得帮他加了。帮？哎，我碗呢？厨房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呀？那碗豆豆上班也挺累的，以后你的碗豆豆就不帮你刷了。不是什么叫帮我呀？豆豆，来尝尝这个，对女生身体很好的。我最爱吃的西柚，现在西柚这么贵，妈你还真舍得。哎，西柚富含肌醇，女生吃了特别好。我专门买给自己和豆豆吃的，你想吃自己买去，我可从来不帮别人买东西。不是妈，你能买给豆豆吃，怎么到我这儿就成帮我买了？难道我不是这家人吗？你现在知道说一家人了，那你口口声声说自己帮豆豆的时候，他是什么感受呢？我一个月给你8000块钱生活费，你倒好，擦桌子洗碗让我帮忙，照顾爸妈也让我帮忙，那我娶你回来干什么？好，你把我做的所有的事情叫做享福是吧？那这个福你来享吧。家是几个人的2个。家是2个人的，家务是豆豆1个人的。怎么，你是客人啊？回到家就是为了吃喝，连照顾我这个亲妈的责任都推给了豆豆。哎呀，我也不是不能做，只是他可以明明好好跟我说的，偏要发脾气，动不动就吼我。豆豆也不想发脾气，只是哪个女人身体不舒服，自己丈夫不闻不问，她的情绪都不会好的。豆豆之前悄悄跟我说，她最近例假有些不规律，而且量也明显减少了很多，加上她情绪一直不稳定。这不就是更年期了吗？别什么都推给更年期。我作为过来人，我知道30岁是女人的一道坎儿。妈，你光批评我了，你可从来没有给我买过这么好的东西。你呀，不懂得心疼老婆就算了，还只会挑刺。真正的好丈夫不是帮妻子做家务，因为他知道有家就有责任，做家务就是承担责任，这是一个男人应该做的。千万不要帮妻子做家务，因为你本来就是这个家庭的一部分。豆豆是为了你才嫁进这个家的，如果连你都不关心她，对她好，那她该有多无助啊！很多时候，女生吃再多保养品，都不如丈夫的爱来得有用。老公，一会儿我洗碗啊，你帮我把地拖了吧。帮你拖地？开什么玩笑？这地我不走吗？什么叫帮你拖地？这都是我应该干的。碗也留着，女孩子不能碰凉水。你又跟谁聊天呢？笑这么开心？我闺蜜，我们约了这2天去海边玩。妈，好看吗？好看。哟，最近怎么打扮这么好看，身材这么好？哎，你打扮这么好看，这么晚了你要去哪儿啊？我约了朋友吃宵夜，会晚点回来。男的女的？
跟你有关系吗？哎，你又去哪儿了？怎么又不在家？我吃完饭在楼下散步，饭菜你自己热一下吧。我约了瑜伽课，晚点回来。不回去了，我回我妈家住几天。你又要出去啊？嗯，杨豆豆，我看你现在心都跑野了，该不会是勾搭上哪个大款，在外面和别人柔情蜜意，好等哪天把我一脚踹开吧？你怎么跟豆豆说话呢？我说的是实话，我现在一天连他人影都看不到，我结婚跟单身有什么区别？当然有区别了。结婚后有人帮你洗衣做饭，还有人帮你打扫卫生。那我不是娶了个保姆吗？我现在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你需要人陪的时候，豆豆就必须陪着你，是吧？那之前在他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又是怎么做的呢？老公，你都玩了一下午游戏了，你陪我说说话呗。今天难得周末，就不能让我休息一下吗？起开！对了，老公，今天我姐生了个女儿，要不咱明天去医院看看她吧？行了行了，没看见我正在工作吗？我在工作的时候，你不要打断我的思路，行不行啊？这种家常事儿，等我有空了再聊，不行吗？当然要去了，礼品我都帮你准备好了。老公，你终于回来了！今天是咱俩的结婚纪念日，晚上我就不做饭了，咱们全家人出去吃吧。我刚加班回来很累的，不想出去了。再说，我带你出去，你总得让我有面子吧？你看你生完孩子后虎背熊腰，两个胸垂得跟蔫茄子一样，一点女人味都没有。喂，淘淘哥，今天魏哥回来了，咱们哥几个出去喝2杯呗。行，我马上过去啊。被嫌弃了吧？我哥身边的女闺蜜可多着呢，哪个不比你长得好看、身材好呀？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。哎呀，连自己老公的心都抓不住，真是没用。你以后要没事别老往这跑，在婆家搞得鸡犬不宁就算了，还来这招人烦。豆豆，别理他。妈，我自从生完孩子，是不是就越来越丑了呀？女人产后身材走形是很正常的事，只要选对一款合适的内衣，一定可以恢复到之前的样子。今天不是想出去吃吗？妈请你，快去换衣服。我就说我家豆豆只是平常不爱打扮，这么一收拾不也倾国倾城吗？等吃完饭咱再去看个电影逛个街，玩开心了再回来。以后你也都要这样，想吃就吃，想玩就玩，好好爱自己。是，我承认我平时陪你的时间不多，但我也尽了做老公的责任呀。你生日、逛街、家庭开销，我都有转钱给你啊，你还想让我怎么样？豆豆做的任何事情，你都不愿意陪他去经历，那他还怎么指望你陪他到老？淘淘，你看到家里那盆花了吗？你是不是认为每天给它浇水，它就能活？它之所以长得那么美，不是它本身就那么美，是因为我每天给它晒太阳，每个星期给它松土、施肥、上营养剂。结婚不是做任务，别以为把豆豆娶进门就算任务完成，可以把它随意丢在一边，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了。婚姻的经营，更多的是要用心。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这鞋别蹲在门口，把它放到鞋柜里。行。还有这要洗的衣服，你放到洗衣机。这证件用完了你收起来。还有这满地的垃圾，你不收拿它当饭吃啊？哎呀，一会儿我帮你收了不就完了吗？这么点小事唧唧歪歪的。帮我，这不是你家。嘿。
看他，我好心帮他干活，他还冲我发脾气。这更年期了吧，脾气越来越暴躁。就这事啊，妈来给你解决。豆豆，你怎么没给我的车加油啊？早上我差点迟到了。豆豆，你也真是的，这点小忙都不帮，下次记得帮他加了。帮？哎，我碗呢？厨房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呀？那碗豆豆上班也挺累的，以后你的碗豆豆就不帮你刷了。不是什么叫帮我呀？豆豆，来尝尝这个，对女生身体很好的。我最爱吃的西柚，现在西柚这么贵，妈你还真舍得。哎，西柚富含肌醇，女生吃了特别好。我专门买给自己和豆豆吃的，你想吃自己买去，我可从来不帮别人买东西。不是妈，你能买给豆豆吃，怎么到我这儿就成帮我买了？难道我不是这家人吗？你现在知道说一家人了，那你口口声声说自己帮豆豆的时候，他是什么感受呢？我一个月给你8000块钱生活费，你倒好，擦桌子洗碗让我帮忙，照顾爸妈也让我帮忙，那我娶你回来干什么？好，你把我做的所有的事情叫做享福是吧？那这个福你来享吧。家是几个人的2个。家是2个人的，家务是豆豆1个人的。怎么，你是客人啊？回到家就是为了吃喝，连照顾我这个亲妈的责任都推给了豆豆。哎呀，我也不是不能做，只是他可以明明好好跟我说的，偏要发脾气，动不动就吼我。豆豆也不想发脾气，只是哪个女人身体不舒服，自己丈夫不闻不问，她的情绪都不会好的。豆豆之前悄悄跟我说，她最近例假有些不规律，而且量也明显减少了很多，加上她情绪一直不稳定。这不就是更年期了吗？别什么都推给更年期。我作为过来人，我知道，30岁是女人的一道坎儿。妈，你光批评我了，你可从来没有给我买过这么好的东西。你呀，不懂得心疼老婆就算了，还只会挑刺。真正的好丈夫不是帮妻子做家务，因为他知道有家就有责任，做家务就是承担责任，这是一个男人应该做的。千万不要帮妻子做家务，因为你本来就是这个家庭的一部分。豆豆是为了你才嫁进这个家的，如果连你都不关心她，对她好，那她该有多无助啊！很多时候，女生吃再多保养品，都不如丈夫的爱来得有用。老公，一会儿我洗碗啊，你帮我把地拖了吧。帮你拖地？开什么玩笑？这地我不走吗？什么叫帮你拖地？这都是我应该干的。碗也留着，女孩子不能碰凉水。你又跟谁聊天呢？笑这么开心？我闺蜜，我们约了这2天去海边玩。妈，好看吗？好看。